这才是我泼的，男朋友身边有个关系很好的异性兄弟，是种什么体验？嫂子好，哥们，你眼光没变呀，跟上一个风格差不多。什么？雨桐跟其他人不一样？开个玩笑嘛，嫂子不会这么小心眼吧？嫂子这么温柔漂亮，看着就很大度啊。连假睫毛都贴上了，肯定漂亮啊，怪不得持续等了你两个小时。不过见我们这些兄弟没必要打扮这么隆重吧。 我家雨桐可不像你这么吵，这么娘们的东西，我可搞不来。所以你才找不到男朋友啊？怕什么？实在不行，我就跟池旭凑一对。你什么意思？没个正经，谈就这样，别理他。明天打网球去，好久都没打了。嫂子，你会吗？天气太热了，兄弟的活动还是女生干嘛？他们娇滴滴的，是肯定玩不来的。一比不就知道了？哎哎哎！ 哎，嫂子赢，就这。雨桐，你打得比我都好。对呀，嫂子你可真厉害，深藏不露啊。一头油，连头都没洗。嫂子该不会是昨晚通宵练习吧？好胜心也太强了。我头发是因为流汗了，你也流了不少汗，擦一擦吧。你。 你不是说化妆又假又娘吗？可你这粉打得还挺厚。话也没变好看。就是啊，别浪费时间了。啊！没事吧？你故意绊我想干嘛？天哪，嫂子，你不喜欢我也不能诬赖我吧？对呀，他大大咧咧的，不是这种人。所以我才不喜欢跟女生玩，心眼子比头发还多。你，雨桐，气死我了！你以后给我离他远点。好。 别摸了，一头油，持续。这外套是我给池旭的生日礼物，不是给你穿的。我跟他是兄弟，衣服随便穿很正常啊。你这么小心眼，怎么当持旭女朋友啊？张口闭口都是兄弟，用这种伎俩当天男人，是知道自己外貌不过关，所以另辟蹊径吗？你以为他真喜欢你啊？不过是跟你玩玩罢了。少在这里挑拨离间，碰我的人，我的东西，你还不够格。哎。 你放手！池旭，我不过是冷了穿了你的外套，嫂子拿水泼我。嫂子，这有什么好生气的？就是啊，搞得多尴尬，没这个必要吧？这才是我泼的。哎，嫂子有话好好说啊。成天渣男男生嘴里仇视女生，打着兄弟旗号纠缠别人男朋友，他这种人比名人抢的还让人恶心。 我一直都是这样的汉子性格啊，他们都知道的。你这不叫汉子，叫汉子馋。池旭，你管一管你女朋友。你管好你自己吧，我忍你很久了，你心里没数吗？雨桐，对我女朋友尊重点，再有下次，这朋友也不用做了。你哎，我又帮你买了几瓶小 K 瓶，在这干嘛？这洗发水不错，给我啦。 你能不能有点边界感？我是有女朋友的人，这是给雨桐的，想要自己买去。你不是你的东西，硬抢也没用。我跟你这么久的兄弟情，你就为了一个女的？你平时站着上厕所吗？真把自己当男的？我是独生子，没有兄弟。还天天看不起女生，你不也是女的吗？就是一点分寸都没有。你们。师傅，我要打车。你怎么回事？学生怎么就订婚了？我喜欢了他那么多年。你先上来，我送你回去。学长，真的是你吗？这是喝了多少？坐好。 鱼塘，太丢脸了，他不会以为我是变态吧？下一位。你好，那今天是这家公司吧？我临时有事先走了。你被录用了，明天来报道。什么？成年人得为自己做过的事负责。
你应该会需要。这个项目交给你跟。这么赚钱的项目竟然给他？你没看不出来池总在追他吗？这太不公平了吧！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他天天在公司加班到深夜，论工作能力和态度，你们有谁比得过他？不过你们也说对了一点，我的确喜欢他，也在追他。疯了吗？很晚了，我送你回家吧。不用麻烦了，我突然想起来还有工作没做好。你是不想坐我的车？我晚点自己打车回去就好了。你家住那么远，打车很贵吧？对呀，所以我要好好赚钱，买我的梦中行车。上一位乘客把后座弄湿了，美女坐前面吧。师傅开车吧。美女，要不要去酒吧坐坐？你干嘛？哎，别走啊！你干什么？来吧，来吧，你放手！哎，别害羞嘛！滚！没事了，别怕。之前的事是我喝多了，我跟你道歉，以后我们在公司还是保持点距离，我不想别人误会。学长怎么就订婚了？你还是放不下那个学长吧。行，以后不会再打扰你。合作愉快。玉彤，你太牛了，居然搞定这么大的项目。做得不错，这是公司额外给的项目奖励。哇，我不是在做梦吧？这车我不能收。你总是大半夜打车太危险，我担心你才会。你都订婚了，这样做对得起学姐吗？早知道你这么三心二意，我就不会喜欢你这么多年。你喜欢我？孩子，你爷爷撑不住走了。哭吧，哭完就没事了。学长和学姐也太忙累了吧？对呀，青梅竹马，听说还订了娃娃亲。这么多年的单恋也该结束了。所以你是因为我订婚了才拒绝我？不然呢？你误会了，我没有订婚。什么？不是所有的青梅竹马都是爱情，我跟你才是。所有美好全部 come for you， 我的爱全部 come for you。